这一次呢，来到了南投清境的采茶妈妈。那采茶妈妈的路呢，跟上次我们去山林好时光的路是一样的。好，到这个路口，它有一边往奥万大那个路会比较大。然后这边右手边这里要从这个小路哦，这个很陡，这个小路上去。好，要注意，路口处会有采茶妈妈的那个路标，就从这边上来，不要走错，不然你会跑去奥万大。好，这条路进来之后，大家就可以看到它的车宽差不多一台车，然后呢，沿路都会有采茶妈妈的指标，要走的时候要小心，然后会车的话呢，就要找一下会车点，好，慢慢开。中间道路施工正在灌浆中。好了，顺利通过咯。这个就是上次去山林好时光的时候说路有断掉的那个地方，哦，现在还在抢修中。过了修路那一段，这是前往营区的最后一段路。这里晚上应该没有灯，要夜冲的朋友呢一定要小心哦。这个路非常的小。一整排越野车队啊，帅，超帅！开灯，来，提示成功。哇，粉嫩粉嫩。各位啊，来这边一定要小心一件事情，这边猫咪很多。我们两个刚刚只去上个厕所而已。哦，你看那个脚印，还给我这样子爬，他把我整片的鲑鱼给我叼走，叼到这，他直接给我叼下去，他直接给我叼在这边吃，半尾多哎，半片多，那很厚的鲑鱼哎。嗨，大家，今天呢是我们野地90的第12集，那今天呢来跟大家分享，什么？马铃薯哦，对，马铃薯烘蛋，鸡肉烘蛋。哦，原本是马铃薯烘蛋只是我今天又加了鸡肉。那我们今天材料有红喜菇、鸡肉跟油菜。那大家也可以用花椰菜，哦，基本上都用花椰菜只是我今天换成用油菜代替。然后把料稍微炒过之后，然后加上蛋液、马铃薯、番茄跟cheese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先来煎马铃薯把它当做一个底。那你要切片或切条状，其实都可以。那这就是我们切好，因为它要煎要时间然后不要煎得太薄，因为太薄的话，你到时候会断掉所以就把它下去这样子，然后就给它慢慢煎，铺平慢慢煎，然后等一下差不多快熟的时候呢，蛋液跟其他的料就可以下去咯。
Join the happy side. I hope that you will stay. Don't you wanna be like us? We'll take you on a ride. We'll show you a good time. Don't you wanna be like us? Where life is flying high. We play through the moonlight. Don't you wanna be like us? We'll take you on a ride. We'll show you a good time. Don't you wanna be like us? We'll make you smile wide. This happiness will last a lifetime. Go ahead and laugh. 好，各位，现在我们的马铃薯烘蛋呢已经完成了哦，它已经全部都凝固了，然后起司也融化了。接下来最后呢，我们就用喷枪哦去把它表面呢炙烧一下，好让它表面产生焦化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各位呢，我们现在呢炙烧的差不多了，哦，记得起司呢一定要先让它融化，然后呢再用喷枪喷，它上色会比较均匀。然后这个喷枪呢是我们在竹北的游牧人露营用品店购买的，哦，这一支很好用，它是用纯净瓦斯，所以不会有那个瓦斯的臭味。那你在喷在食物上面的时候呢，就不会有那个臭气产生啊，然后非常的好用。那虾皮也有卖场啊，如果喜欢的朋友就也可以去上菜品卖场去选购，然后去看看这个，推荐给大家。那这是我们今天为大家分享的马铃薯烘蛋啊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Wake up from this sleepy dream. 嗨，大家不要怀疑你没有走错频道，我们不是在卖茶叶，我们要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这次呢来到了采茶妈妈的露营区。那昨天上来路上，因为都有看到很多茶园嘛，那营主本身呢，他除了经营露营区之外，他本身就是有制茶厂，这边有几个就是有红茶跟乌龙啦，然后品质都很不错。然后如果有喜欢喝茶的朋友啊，或者是想要购买朋友，都可以跟营主询问哦，然后或者是打电话给营主订购，这样子也可以啊。这边介绍给大家，那我们要来收帐篷咯。嗨，大家，这次我们46路来到了采茶妈妈露营区啊，它位于南投仁爱乡清境一样，就是清境上来那条路，然后跟上一次我们去山林好时光的时候走的是同一条路，只是到后面它会分开2个岔路。好，然后采茶妈妈的海拔大概1500，然后大家沿着路上来，基本上导航现在都能导到。上来看到关头山这个健行步道，好，这个牌子呢就是露营区的入口。那入口呢分2个，这一条路上去的话就是 B、C、D、E 区的入口，然后右转这边可以看到雨棚区哦跟 A 区哦，在爱露营上面现在是写 VIP 区哦，这条路上去
就会到了，我们上去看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车道上来之后呢，一上来就可以看到这边呢就有一个垃圾的回收区哦，厨余、资源回收、一般垃圾都集中在这边。然后在雨棚中间的位置呢，也还有一处回收区哦，垃圾都不要乱丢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上来呢就是整片的雨棚哦，上面爱露营上面就是15帐，好，这边整片的这个空间，然后再往前走，这个饮水机。哦，对，这边有个饮水机。那在卫浴设备那边也还有一个饮水机，等一下会再带大家去看一下。好，那在雨棚区的对面呢，这里就是 VIP 区，那牌子上面是写包区 A 啊，但是爱露营上面呢，现在这边就是 VIP 区，然后它现在是1帐包区，哦，就是大概这个大小。它里面有水槽，然后有垃圾桶。卫浴的话呢，一样就是要到底的地方去使用。那旁边呢，这里有条楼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上去就是 B 区。好，然后 B 区呢是2帐包区，好，然后他们呢有自己的卫浴设备。那因为现在还有路友在，我们就不过去打扰，在这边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。好，各位，那我们从雨棚区一路走到中间这个位置呢，回收厂的这个地方，那这里有水槽跟几个像这种板子、太阳能板的东西哦。营主非常贴心，他做这个它是捕蚊的，它晚上会亮那个紫外线的光，就像那个捕蚊灯一样。好，这边蚊虫，我个人觉得蛮少的。尽头呢，现在走到底，在我左手边就是卫浴设备，那我们就进去看一下卫浴设备吧。它总共呢有4间淋浴。然后2个坐式的，然后4个蹲式的，哦，然后男女各半，刚好一半一半。那最旁边这里进去呢就是小便斗，小便斗只有1座。那外面这边有一个纯冷冻的冰箱，看一下淋浴空间，哦，它空间算给的算够大，2个人洗的话也 OK。那里面有莲蓬头、水桶、水瓢、椅子，然后置物架，然后我们后面还有挂钩。那昨天晚上我们洗呢，水温够热，然后水压也很稳定，不会忽冷忽热，那洗的是蛮舒服的。然后我们再往这边走到底，哦，洗手槽都固定在这边。走到底这边过来呢，有冰箱，它是家用的大冰箱，然后3温的饮水机，然后这边有2只吹风机跟镜子，哦，一个简易的化妆台可以供大家做使用。对，我们现在回到了刚刚的交叉入口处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这里呢就是 B 区的另外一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走这边去看一下 B、C、D、E 区，然后呢这条也是健行步道，听说上面有个3角点，我们等下顺便去攻顶，走吧。这么好，这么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这1套红茶，这2套茶都是。我就试看看吧，看我个人说还是蜜香，这个蜜香红茶我比较喜欢，它这里茶，真的蛮好喝的，防水性哦，我真的是超过90%以上。所以防水系数也蛮高的。好，我们刚刚呢遇到了很热情的大哥哥大姐，然后刚刚跟他们喝完茶，那一样呢就那条路健行步道上来之后，这边在我右手边这里进来，就是 C 区跟 D 区。C 区就是前面景，总共有5帐，然后 D 区呢就在后面这边，总共有2帐。它都是散收，不用包区。然后各位可以看到这里呢就是里面这里就是冰箱跟饮水机，然后淋浴跟厕所2间都是结合在一起的，然后一个是坐式的，一个是蹲式的，然后都在这边这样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呢已经来到关头山的山顶最高处，我们要去攻顶。
带你们去看三角点哦，走吧。宫顶的路不好走啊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呢经过刚刚的小楼梯，我们就到了三角点，罐头山的三角点，它刚好就在营区这里面，然后海拔1543，对，那前面呢还有观景台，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哦，真的是观景台哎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在观景台的上面这边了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的景真的是非常辽阔，非常漂亮哦，可以看到清境啊，然后这边有一片茶园。那在在 CD 区过了这个观景台，另外这一边呢就是一区。那一区呢有3帐包区，一区是属于3帐包区，然后有自己的卫浴设备。哦，然后因为下面还有其他的路友在，所以我们就不下去了，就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咯。啊，那经过 CDE 区之后，一样这条步道下来，然后在我左手边，就是你们如果右转的话呢，这边就有个环区步道。那这条路一直走下去，就会回到我们刚刚的雨棚区咯。嗨，大家，我们呢现在已经逛完整个采茶妈妈露营区了。那以下呢几点呢跟大家分享。交通资讯的话呢，它基本上就是上清境那条路，你跟着导航走，哦就可以到。那要注意的就是中间它有一段在修路啊，就是前面应该会有画面，大家会看到啊。经过那个地方呢，要稍微注意一下。然后再来就是到营区前的大概5分钟吗？大概5分钟吧。它因为那段路都很小啊，不好会车。然后不能会车吧？没办法会车。它这一台车的宽度。对，一台车的宽度，它的路很小。一边是就没有护栏，也没有树，下去就拜拜。对，但是景很漂亮，就整个无边际的公路这样子。对，但是各位要小心。然后它的有一些高低差，坡度有点大，所以低底盘的车呢一定要特别注意。然后坡度也很陡。对啊，夜冲的话，它是没有灯的，它那段路是完全没有灯的。我们有问过几个昨天夜冲的路友，对，他们是没有灯，所以自己一定要特别小心。好，然后再来手机讯号，我中华满格哦，讯号没问题。然后远传一格，对，又是一格，好不好？所以自己就斟酌啊。营区没有 WiFi， 然后营位的位置呢，基本上我觉得都给的算蛮大，位置我觉得算很够用。然后它都是铺那种碎石地，有给你护草垫。然后外面的景，营区的景都是面这一边，哦，这景整个很辽阔，真的很漂亮。然后我们昨天来，夕阳、晚霞、云海全部都看到了，然后天气很好，真的。然后海拔1500嘛，昨天上来到这边的时候大概就20度，非常凉爽舒服。然后早上太阳从这边起来。啊，基本上我们也没晒到太阳，对，我们一路睡到大概11点，对，然后非常的舒服啊，天气也很凉爽。然后蚊虫的话不多，我们没有遇到，应该没有遇到什么蚊子吧？没有，对，没有遇到什么蚊子。然后苍蝇的话，在早上会有一些，但是也不是说很大群的那一种。然后停车基本上都是就是停在自己的位置后面，然后那。昨天有很贴心的一点，就是晚上那个垃圾，不是垃圾，卫生纸没了。晚上大概1点多还补卫生纸，还有去补满那个卫生纸，真的，营主真的很热心呐，然后也很认真的去管理这个营区，然后整个环境都维持得很好，很 OK。然后卫浴的话呢，热水水压都没问题。对，然后也没有洗澡时间限制，然后只有上面说封顶的话，它不是算完全封顶啊，所以稍微会有一点蚊虫这样子，不过我觉得都还 OK。然后平日来的话，只要600块，对，非常便宜。平日来的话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录平日的，可以推荐这边参考看看。对。好，那我们介绍呢就到这边。那采茶妈妈推荐给大家，我个人觉得这边非常喜欢，就是我会2访的营区。OK， 就这样子。那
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开小铃铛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